鼾会要命，这条健康红线一定要警惕。大家好，我是心血管内科房医生，相信很多朋友都有过睡觉打鼾的情况。那您知道吗？打鼾也会影响心脏健康吗？可别再以为打鼾只是睡觉声音大而已了。其实不少人打鼾的背后都存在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问题，简称 OSA。这种情况是由于睡觉时上呼吸道反复的塌陷，导致呼吸暂停或者低通气所造成的。人在夜间会频繁缺氧，每次缺氧，身体就会释放大量的应激激素，比如肾上腺素，会导致血压升高、心率加快。长期如此，会对心脏造成很大的一个负担。另外，反复的缺氧还会促进身体的炎症反应，血管内皮损伤，血液高凝状态的程度，从而大大的增加高血压、冠心病、心律失常、心衰，甚至猝死的风险。因此，在临床上，我们见过很多难治性高血压的，或是反复夜间心律失常的患者，也有严重的睡眠呼吸暂停在作祟。所以，如果您或是身边的家人有严重的打鼾情况，千万不要忽视，应该尽早的去医院筛查，干预才是最安全的选择。